学长会来射他，瞄准心脏，他也可以在那里放上血包或是怎样，对吧、啊？因为说直白一点，幻焰的计划本来就是劫色的幻焰计划，本来就是在帝国引发纷争，所以宰相跟劫色是有所挂钩的，这在以前也知道，所以他知道这样的一些事情也不意外。虽然还是一样，很像吉祥物，确实可以放心交给他。哇 ，so cute！ 所以我们是要先去哪里呢？噔噔噔噔！哦，我坐在舰长大人的位置。啊，前面我告诉你，下次你直接续订个一年份有没有？这样就没事了。但要等明天开始才能正式展开行动，关键在于我们该如何行动。对，我们到底有什么目的地呢？这些地方不能贸然，好不容易会被捕，还有被击落的可能。嗯，沙教官有什么要指示的吗？啊，帅气大叔走后提不起劲，不要这样啊，巧克力撒啦。虽然父亲被这样说，也算是女儿的无上光荣。下次请劳拉帮你牵线吧。巧克力萨拉应该只是想要在旁边协助我们。对啊，托付了你，事情要靠我们来决定啊。噔噔噔。所以说呢，大方向、大目标跟方针，对啊。大概要如何的做？他其实我们讲了这么多，还是没有一个明确的目标。想出完整、大范围的未来目标，没错。一旦定出来，气势和干劲就会不同。大目标应该是把学长给拉回来。那方针的话，是一步一脚印的培训，类似如此吧。哎呀，有菲菲，是否该探望一下？为了不让玄机终止，还尽全力的阻止了一遍。嗯，目的各有不同，必须整合那些才能带领大家走下去的目标。不会要去找以前的同学吧？军官学院，先把军官学院给抢回来。是一个方针的。现在受到他们的管辖，大部分的学生都离开了托里斯坦，好像只剩下不用担心会被贵族联盟捉到的贵族学生。但是说个直白，如果我们又再去把托里斯塔军官学校给夺回来了，不也就会像闪一的最后的剧本一样，就他们只要再派人过来，我们一样没有办法防守住啊。大目标定回夺回军官学院，还是需要一个最后的据点。如果说在最后也是可以，哎呀，持续的往这个目标迈进，在最后的时候把它夺回来，再连并着其他的地区，这样子贵族派应该也无暇插手。嗯。所谓的目标就是要远大才有达成的价值，没有错。重要的是这与旁人无关，专属于我们吧？是啊 ，OK 的。呵呵，因为积极向前就是最大的武器，所以我要提议，往后你们降落地面办事时，只要随便就好，可以跟。各地的学院生打声招呼，邀请他们上舰吗？这是全校的校外教学理由。基本上这艘船舰上只有最基本的机组人员，临时找来工作的人迟早会离开，因为自身原因，也希望军官学院的人来帮忙，持续增加伙伴。无法一举成功，但是有朝一日一定可以夺回的，而且是我们自己的力量。好啦，是一个方式，所以。
弄清楚帝国东部的状况。了解，所以我们要去各地收集情报，并且集合我们的学院生，还蛮神秘的。绑架上来也是会遵从他们的意愿啦。前往地点，雷根拉姆、优米尔跟诺尔的高原，也都是曾经去过的、啊。第十级甲师团，可以的话想要绕一圈看看的，那先从第十级甲师团吗？哦，委托。委托那是什么？请看那边的终端机。劫色不会出动吗？我不太确定。终端机就是电脑的一种导地终端机。哦哦哦，画面有了，就在那里了。我们可以跟皇子视讯。终端机是用这种方式显示，这完全就是，好啦，难免会是如此的，超级像游击似的。神秘魔兽先生在拉缸外出巡视。哦，拉缸是个人。哦，在湖畔确认学院学生的状况。哎，是会长，莫妮卡·敏特·贾博斯。跟维维 ，OK， 下落不明的平民。好，营地克雷格中将，所以大部分都是回去那里喽。大姐在哪里？派提利大老大有麻烦了，然后跟雷格拉姆，所以我们就是要在各地跑来跑去。诺德跟雷格拉姆还要演习场 ，OK。来自爸爸的委托，这些全部都是由皇子陛下收集再发出来给我们的吗？好厉害呢！这完全就是游击士的人脉吧，彻底的就是啊。拉冈是盖乌斯哈巴哦，都有点忘了。虽然是否接受还是看你们。OK， 交给我们吧，也算是有了目标啊。那、啊、所以其实我们这样子定了大目标啊，方针什么的，其实完全就是皇子陛下给我们的委托啊。OK， 反正至少也是可以去巡视那里，然后可以获得相关的情报。好 ，Let's go！ 间内的设备都确认过一次了，对啊。好，降落的成员，那可以先把我算进去吗？在诺德出现的魔兽想进也觉得，好吧，可恶，暂时会以资源的方式陪我们，谢谢巧克力莎拉，巧克力莎拉最好了，好棒哦，但当然要有巧克力莎拉，哇哇，怎么选会比较好？我们要跟小飞说再见了，小飞，我对不起你。行动开始，干巴爹，咱们走吧。等，哦，红翼，苏醒的狮子们，哼哼哼，就在说我们呐、啊。第二步开始喽，玩了40分钟，终于出现。降落之前先巡视一下大概吧。好，对啊，大哥一定得去，因为诺德有发生事情嘛。建议挑等级低的练，哼，建议驳回，因为随心所欲，这就是我的人道，不对，这就是我的玩法。OK 的、啊、OK 的、啊、OK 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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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ice， 装备看一下吧，
巧克力沙拉没有装备。喵喵手表。啊，就暂时放在他身上。我们来给巧克力沙拉一些装备吧。这个很好用。不过要给李恩。哎呦，打嗝了。巧克力沙拉应该也是很会消耗 CP 的。哦，这个黑色秃鹰好猛的感觉哦。这样放呢？我来看看有什么，还有什么不错的东西。EP STR 加25。嗯，好，我还是这样放吧。战士勋章，这个皮带感觉有点弱弱的。OK， 我也不知道该给他些什么。精神神圣之力，妨碍。我来看一下新拿到的这些结晶回路，恶魔之恋。破灵之牙，寒霜冰刃，就拿这些东西，感觉没什么特别的。你就开开心心，随随便便的放吧。那个念作雾，哦是雾。攻击一要放，哦，攻击一加攻击二 ，nice nice nice， 还要放一些什么呢？哎哎哎，真的哎，画面很卡，画面，总觉得这个显示卡外接的显卡不对，外接截取卡没有想象中还要好。还有一个可以放哎，要放什么好？放魔方吧。其实我们现在很多都没有好好的放啊，因为觉得没什么好放的。放个妨碍好了。亚丽莎应该可以放一些更好的。等一下哦，我来看一下。天使罪恶。巨石被卸下来了。亚历山有什么好放的吗？捉弄，应该可以放成换个别的。火焰之蛇，哎呦，不错不错。鸡公，哇，亚历山的火属性的东西比较少哎，我们比较没什么好放的。班长的话，好，瞧瞧 PS3 要寿终正寝吗？这感觉不是 PS3 的问题啊，这个感觉是截取卡的问题。被鬼之力打到吗？感觉有可能。噔噔，小飞，哎，小飞没问题啦，虽然它很好用。通过赫雷亚上尉确保了和铁路线面对的通讯路线，然后想和他们好好合作配合行动呢。巧克力跟阿金是啥关系？团员关系啊，他是个胖子。那个叫乔治的小子好像很能干的，看来机械室可以交给他咯。哇哇，他操作着船桨，这个像船舵，是这样念吧？船舵。哦，是船舵哎！我本来是民间飞行艇的操纵师，临时找来跑龙套的。